委员早。诸位哈，是这两天监察院的调查报告出炉，是就是有关于中华电信啊，员工严重的违规带大陆人士进入非常重要的机房哈，核心设备的机房。那这个调查报告出来，主委的评价怎么样？你看了吗？很高兴这个监委呢把整个事实还原，而且呢也把这个国家安全很重要的各个环节都指出来，让所有的部门都可以在以后呢都可以充分的在这个事项尽心尽力。所以听起来主委很满意这个报告哈。我们对于另外一个五权机关的意见呢，我们予以尊重。对嘛哈，没意见嘛哈。那本席倒是有三大不满足，我认为这个报告有三大不满足，我是不满意的哈。第一个，你看一下，为溯源追查，什么叫溯源追查？整个报告避重就轻，只有就这个大陆人士他进出机房的那个片段做了比较深入的追究，但是他直接相信带他进来的这个人双方的说辞，也就是对方就是来玩，然后朋友就带他进来，就没有往回溯去调查说带进来的这个员工往前看他进出大陆的状况如何，他往前追溯进出大陆的时候跟这个人曾不曾经有所接触，这个很重要啊，非常重要啊！我们如何知道他们彼此之间有没有什么勾结？你如何知道？你觉得需不需要回溯去追查？这个部分呢，完全只字不提，是没有做的，是空白的。你没有注意到哈？我们不便对监察院调查做任何评论。你当然要，因为涉及你的职权。你甚至于当初监察院找你们去的时候，你们交换意见的时候也应该请他追查这部分，这是你们的责任，差别就在这里，你对自己的职责的这个部分就是没有积极作为。当初是谁去接受监察院的调查？谁去作证？谁去说明的？什么成绩？我会再做了解。什么成绩？来，那个处长知道是不是？嗯，没有积极，不是我个人，所以我要做具体的了解。是吗？这个很重要的事件，其实我倒觉得主委是应该要关注的，然后你就要去交代，当你们到监察院去的时候应该要设法请监察院厘清什么事。好，这个是我提醒你主委，如果我当这个主委我会这样做事，结果只字未提，所以是一个很大的疏漏。因此呢，他就衍生到第三点，没关系，你监察院不调查，或许他觉得自己的资源不够，那我们监察法的规定，如果说我监察的事项有涉及违法的地方，监察院应该要移送检调。所以他的第三个，我说他三大不满足的第三点，他在最后不但这一块他只字未提，他也没有把这一块移送给检调去做后续的调查。所以这两大不满足是监察院报告非常重大的疏漏。好，那我们现在就来讲第二点咯。第二点我也觉得很重要，他竟然对你们轻轻放下，对 NCC 就机房管理方面的监督职责他也没有琢磨。要我是监察委员写这个报告，铁定会对 NCC 有所纠正。我请问主委，你们过去在做电信公司他们电信机房管理时候的监督监察，过去有没有一个 SOP 会定期看他们的进出记录报告？有没有审验这部分？据我所知，我要请业务处的处长来说明。那你怎么也会不知道？发生这么重大的事情了，都已经调查报告出来了这么久了，你都还不知道这一块？这件事我们确实有很详细的了解。详细到我问你这件事情，刚才委员问的是定期去查这个进出报告，对啊，这当然不是这一件事情，这件事情我们有非常详细的了解，这是你们行政部门该做的，啊，你当然委员问的是例行，所以我要问业务处处长，这我很疑虑哦，
在这个时候，你对于不知道到底去做的审验的内容有没有审查他们的进出报告，有没有这个制度，到今天了你回答不出来，说要问业务处，我然后还振振有词。登录确实是有制度化、啊、SOP 也是有的。有制度化，那你们有审查是吗？我先说的是有没有定期去查阅他的进出报告。我不管是专案或定期，你们的查核，你们的查核有哪几种吗？你们有没有查这一块 ？SOP 有定，机房的管理规范他们也有送。啊、你们那至于该委员问的是定期查核进出机房人员名单、啊、这件事情，我可以请业务处处长来回答您。就是没有了，好，来回答有没有？请。报告委员，那个我们现在一列要跟奥利，我先讲奥利的部分哦。奥利的部分，我们也对奥利的机房有定期去派人去查哦。那一列的部分会一般在系统审验，或是他变更系统的时候，在系统审验里面有做机房的这个查核的规定。那这一部分的话，我们在一列就没有定期哦。啊，一列的部分没有定期、哦。一列的部分，我们在系统审验，因为它变动异动的时候，我们都会去看。那这部分的话，我们在目前的治安专章会做强力的检查呢。定期的检查有没有去看？是在一列的部分。对啊，一列的部分。一列部分，我们现在的规定是在系统审验的时候，我们会去查核。啊，你就不回答我，所以只有在系统审验的时候有，它有变动的时候有。那我是要说，你们有没有建立定期审查的制度嘛？定期查核的制度嘛？有没有？那我们这一部分会在强化在一列专章、治安专章里面去定定。没有就讲没有，不要连这个都不敢回答。没有就好好去建立哈。本席今天在这里跟你们交换这个意见之后，就是因为我一追踪，我发现说事情发生到现在也半年多，但是其实你们从这件事情所得到的教训，并没有让你们去把你们的定期的监督制度建立得很好，所以我才会拿出来。已经半年过去了，其实你们没有进步，你们没有进步。那就有关这件事情，其实本席当时在你们不知不觉的时候，我就去函，因为十月份发生事情嘛，那十一月一号我们知道嘛，那我是到十一月二十几号的时候，我才去函嘛，问你们平常的查验，你们就给我一个表单。非常非常细的，三年内到电信机房去查验的报告的时候，我是十一月二十号你们回复我的，你是十一月二十号回复我的。那个时候你们根本没有十一月十一号去查验，你们的最后一笔是十一月十六号。结果事情呢，在披露之后，你们就补给我一个函，补进来的时候才把十一月十一号这一笔补进来。好，十一月二十号 NCC 函复给我的三年内查核记录，没有最后一笔十一月六号，没有十一月十一号。那十二月四号外交国防委员会专案报告后，你们才告诉我有去查，所以呢就把它补进来，到十二月的时候才把它补进来。那你们告诉我说啊，因为那个时候只做到六号了，没有做十一号，随便你怎么说啦。你要么就隐匿了，要么就是最后这个是假造补进去了。我不管是什么，我姑且相信你们，我姑且相信你们。好，我相信你们。公务员如果假造是有刑事责任的，没关系。好，我姑且就相信你。相信你以后，我要你注意什么？我们来看一看哈，这个报表，你这三年的检查记录，以中华电信来讲，你们所有的检查全部符合规定。只有十一号，十一月十一号你补进来的这个说正在调查中，好，未符合规定，成核中，这是你后来补进来给我的。但是在你还没有补进来给我的时候，是百分之百，你三年内所有的调查全部符合规定，全部没有裁罚，全部百分之百符合规定哦。哦哦，有啦，就是十一月十一号未符合规定，其他全部符合规定。怎么会这么完美？如果这么完美的话，像乐视那种事件，也不见得你们就会不知道。好，没关系，这个也原谅你们。我现在要告诉你，以中华电信来讲，我们回溯十一月十一号发生这个事情。来，这一页，十一月十一号这一页，好，整个总表的十一月十一号，来总表，我要看总表，好。总表十一月十一号往前回溯，你多久检查中华电信一次？十一月十一号发生事情，你们有去看？刚好这一天你们有去看，往前回溯是三个月没有去看过，
三个月没有去看过。然后再往前看，再往前看，他的上一次啊，八月份的上一次是五月份，又是三个月没有去看。但是你五月份去看中华电信就看了非常的多，集中非常的多。那五月份再往前就有一个月没有去看，然后再往前又是五个月没有去看。这个时候十月跟十一月的话是一个月没有去看，然后再往前的时候，来再往前，再往前相差又是五月份去看，将近半年，五月到刚刚的十月，哦不止哦，几个月，五月去看到隔年的，这个五月份去看，到十月份去看，又五个月，又五个月才又去看，然后连续两天看了三次，这叫定期抽验。请问，有时候就五个月，有时候就一个月，有时候一个月去很多次，然后绝大多数都是定期的抽验，再往前又是一个月，然后再往前，都是相差好几个月，再往前的话是四个月，再往前是两个月，再往前又是四个月，再往前一个月，再往前五个月，再往前三个月。好，我全部说出来了。你有那个一个月的，有那个三个月的，有那个四个月的，有那个五个月的，看出什么来？看出你根本没有定期抽验，根本没有定期查验制度，才会这样。有定期查验制度，他就会定期、定期、定期，三个月定期一次就三个月，一个月定期一次就一个月。所以你全部叫做什么？全部叫做抽验。因此，这个报告充分告诉我们 ，NCC 对于机房管理的审验没有定期审验制度，只有抽验制度。你虽叫定期，却叫抽验。主委，抽验就不是定期啦，定期就不是抽验啦。时间到。所以这个报告根本对 NCC 轻轻放下。如果本席不提出来，你们怎么改进？回去好好改进，建立一个审验的 SOP， 去制定一个办法，好好处理机房管理，好不好？我们一定会改进。对嘛？证明了啦，到今天嘛，机房管理制度还没建立嘛。有制度，但是可以改进。谢谢委员指导。好，谢谢管碧玲委员的。